Stay in your seat. 启动。 Void jump kick will propel any Three, two, one. Oh my god！ Safely inside the portal. 闪电的那个。 Ruby， 比那个脸怎么那么傻屌？我操！找这个找这个有。你知道谁可以去拿晚餐，同时又不离开座位吗？我知道你就是史蒂芬·霍金。霍金那不是拿外卖，是去拿得来速。靠呀，那店员会问他要不要刷载具，说好啊，那你刷我的车子。就是人没有坐起没关系，可是出跳跃的时候大家一定要坐起，不然会死的，会有人被死好啊碎。，没关系啊，那就是不管怎么样，就是按下去啊。你想看谁被死碎？想跳就是跳，我想你，想跳就是该吸瑞。然后扁，先 hold 着，然后等到那就先别用。收集25合金，我把大哥的炮升到2阶之后，我直接把它升到3。OK， OK 啊，你是开脑炮了吗？还是没有？还是维修？脑炮在后面是脑修吗？哦，脑炮。这是脑炮程度。你不要想，Don't even think about it。他刚是想把你们拉出去，他在研究那个板子，我觉得很危险。我也觉得他很危险还多一个安全栓啊！我感觉他想偷按什么东西。按什么声音？狙啊！狙击手，好大颗啊！这个。对啊，他会叫兵刺出来。我想那个问号全部都是。地方我就可以，你就可以让我出去了。我被你要出去干嘛？这是捡货箱。开船，哦，那我开就船开到一半，你干嘛？你要出去干嘛？清理是这样。补起补起，好轰炸的。轰炸机来了！哦，炸弹来喽！我炸掉了，哇，一个完来不及了。我炸了2个了，太多了。我打3个，我打2个，还好像是两台。你脚挡啦到！然后这个表自情，由船哦，看，好丑哦，超可爱的好吗？痛哭流涕哦！我的脸超可爱的，乱讲在丑。自由船，热焰女总管我们要打 BOSS 了。没错，又是你总管的这个。名字出去先修船，出去我们先修船那。么先骚把该剩的开始就有。会给。哇！现在像那个变这个单人船，Oh my god！哦，这什么？有人开个盾了。阿关，你看我，嗯，你看我，我靠！巴西来的哦，树看这是啊，哈密瓜配色啊，很帅蛋呢，树啊，超丑。拆掉吧。稻米炮，我说波背炮啊，火背炮，对，哪一个天赋？我觉得他前面的火炮可以再强一关点。游戏，我关游戏要按确认，他不给我按确认。哇，在吃什么？感觉很好吃呢。怎么？要骂脏话。愚人切，愚人。他是在哭是不是啊？为什么我没有技能？我是黄色的职业，对啊是猪。应该不会是靠背我没学到技能组。下面的，下面的这边又没子弹。可以拿去，没有，先不要，先不要。OK， read 时有间。地雷帮忙处理一下。完了，啊，完啦！完了，你要等多你久？先跑一下，你先跑一下，你先绕干，先绕干，先绕干。我还要跑大概30秒，真的。没事，无限经验值。这样子烟花要来的话，他直接开大船，要直接开大船哦，这么硬哦。对啊，还是问西夫要不要来玩？我看看。我重开游好啊，戏。好啊，问师傅好了。
捡垃圾那个。游戏的名，就是游戏名称都没有是都没有跟我讲。 OK，你们游戏名字都没跟人家讲，真假？还没讲啊，还没讲啊。他们都只有讲说什么？我宇宙战舰同心协力干大事，什么？你懂得老塞呢？你推我，我在玩工程师哦，好把我的像工作位置，我是顶级维修工。那我负责左边，你负责右边。外面可以开，外面可以开，外面可以开。你看这个面板啊，有亮黄灯就代表因为进去可以补血。你们不要乱看外面这个舱门，太空潜验证吗？看这怎么可以太空狼人杀啊？我们还没出发，生物仪就被开掉。没事，我们还有4分钟。你拿着那个，剪刀这个跟我去石传达。头布。好，这跟谁讲说？好吧。剪刀石头布。你的，操！哎，那个拆掉，那个拆掉，不要拿走。不比，拆掉吗？靠背。 Integrity above 30%. 开了，不比先回来，我去前面捡东西。 Power network. 哎，不是，靠呀！我要那个，我要修洞啊。这个外面。